ระดับเล็กตัวชิบหายก่อนเลยคันทำเขาเป็นต่อสิ่งที่เขาไม่เจอเลยพอเป็นอย่างก่อนเลยต้องชี้ต้องตัวดูสิ่งนี้ถึงแต่จะต้องเป็นแบบว่าคุณได้ตายวันนี้จริงสิ่งนั้นช่วยหมดเดียวอ๋ออันนี้ชิงใจคนต้องเสียใจก็日本的观光客，甲韩国的观光客哈，因为这个观光市场进入的恶化，大家拢无爱来台湾啊。你去看，这风景区吼，咱看到咧中国客伫遐大小便咧。啊，所以吼，咱欢迎韩国的观光客，咱也无想要欢迎这个中国的观光客啊，但是咧，啊，除了要看这个连续剧吼，要看这个明成皇后，啊，若歹看什么什么秦始皇，歹看什么战国武将啊。因为啊，一家咧用到这个吼连续剧吼，拢要来灌输的，吼要来渗透，吼就是要把咱台湾甲中国连起。我以前我细汉时阵吼，看一部连续剧，叫做《打天官游台湾》，吼，迄阵十红吼，那这个连续剧要演吼，我就家己去看。啊，我阵连到无数了，是讲哦，这《打天官游台湾》吼，它做啥物？但是你用吼，即个民主精神，啊，台湾吼，一大你要去开放，去开放就这个编制单位叫做单人化，伊那是这个吼，非常光就是这个幕后的这个催生者，好，爱就搞好了，这个就是正常啊，正常讲这个戏剧吼，就是爱台湾甲中国吼连接在一起，哦，啊，就爱去找，到底讲加建军来救台湾，好，啊，即个民主英雄就是用中国人的。啊，他歹都甲我讲咧，讲迄个咧在内去扛吼，迄个只去斗咧，斗讲像迄款咧吼，迄个红线啊啥物吼，哦，迄是拢为中国大陆来咧，啊，所以讲，长久以来吼，三四十年了，国民党就是当这套，你甲咱吼渗透咱的思想甲文化，啊，所以咯，我甲多少强调这个啊，教授最，我是感慨，你是我看这个明成皇后。伊就是一个吼，朝鲜哦，这个王朝，啊，在夹缝中求生存，在日本、甲中国、甲欧洲内强下泄了个地，啊，结果西底这个日本哦，让我们手上，啊，这内底呢，会当看到一个国耻吼，会平安的。所以我刚刚讲韩国人吼，韩国的处境啊，还是讲伊这个连续剧吼，含咱台湾吼，伊是拢靠连起。都会鼓励大家吼，你看就看韩国，卖看中国。啊，同样的，我们也要呼吁啊，哦，咱这些旅游业应该也要欢迎这个韩国人来，卖欢迎这个中国。中国哈，虽然讲十几人来，但伊讲30万了，本来讲什么一单啊，变30万，结果我都达成目标，啊，结果来这个消费能力哦，啊，无就是动的，所以吼，伊是动啊，这拢是一个大配合。就是为着选票吼，啊，胡乱甲你写，甲你写到咱含即阵的股票同款，吼，你为4000几点吼，去到7000几点、3000几点吼，大家拢动一条咧，为十几吼吼，开始啊，要借钱啦，吼，要搁贷款啦，要去借啦，拢是动，一个经济好像啊，动，这3000几点吼，拢是中资炒作的结果，啊吼，4000几点那阵吼，国共在关系企业吼。老早拢伫内陆，哦，就是不要看恁台湾人的钱。啊，即台湾，咱即台湾人吼，尤其是股市即散户吼，越做越勇。你想讲，哦，一个到7000几点的，用得去到9000几点的，啊，结果连我看是无死无吼，总共这股票吼，这个条件吼都无遐好，啊吼开始不落。啊，我唔知你有去买无？啊，若无买着吼，开讲恭喜啦。啊，若有买着吼。别话伤心啦，不然吼，过年底吼，你若讲吼，这个投资吼，有可能恢复到7000多点那阵，较真好做。卖讲吼，王家吼就悲伤啦，真正我看到足侪人吼，吼，你吼看到股票起呢吼，已经赚了吼，都进全球吼，金融风暴就结束吼，啊开始都有人行动，不如行动。啊，所以吼，我是足深的感慨，就是咱台湾吼。那是一个吼无正常的社会，啊，都较悲哀是一个无正常的经济。
你若讲看红花市场吼，为着要研究台湾的股市呢，吼，用几十只只车吼，经典名作啦，什么巴菲特啦吼，一大堆来个研究，就是讲哦，好啦，你干嘛研究那股票升涨那边吼？方法吼，咱就来挂一下波浪台，要看就看你妈研究。结果我那个研究来研究去吼，发现因的土龙皮，很低档吼，到底要利润吼，来到台湾拢破功了，这内底吼特别来。我系讲台湾吼，我唔爱讲较白，你若讲较白就是安怎理解吼？像外国吼，一种极权的国家吼，安怎股票嘅你吼限制，是能涨不能跌嘅。啊，你我是讲这个有可能是外国发生嘅，咱台湾是正常嘅方式嘅，这吼未使讲了，太过明显，不过吼，欠人一关，有一个正反馈，这我是听到就是地方吼，哦。对这种了解，啊，伊呢吼是会亏的，所以讲讲这也是我听。啊，所以台湾的股市吼，老实讲无啥会涨，所以咱来。